大家好，我是多杰教练。今天我们来分享将十几二十岁老式床头音响增加原机没有的 AUX 接头，借此还可以外接蓝牙接收器，让老机器能够大大的提升实用性哦。早期的床头音响功能非常简单，能够听听 CD、收音机就很不错了。当时也不像现在，人手一只智慧型手机，想听什么看什么，点了就可以直接欣赏。因此在那个年代，较便宜的机种功能都很单纯，大多都不会有能够输入音源的 AUX 接头，蓝牙功能更是稀少。如今这台机器也老了，录音带早就没人在用， CD 播放器也出现故障，没办法正常使用，仅剩下收音机功能还正常。这样子的设备让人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，不知道如何是好。在改造之前，首要条件音响功能要是正常的。打开收音机，测试左右两只喇叭都能正常的发出声音，而且呢音质皆为正常，才可以着手改造哦。如果机器本身功能已经不太正常了，也就没有太多动手改造的价值。另外，该类型的改造并不适合每款机型，但首要条件是最好有 CD 播放功能，会比较好动手哦。今天来改造2009年新格牌床头 CD 音响 CD65。开始之前，为了安全起见，请一定要将电源断开以及做好相应的防护措施哦。确认基本功能正常后，要先来做拆机的动作。我们把两边的音箱先拿掉，来观察一下这台音响主机的机壳接缝，才知道该从哪里下手拆机。通常从接缝处就能约略知道要转下哪些螺丝哦。知道从哪里开始下手的话，那我们就开始拆螺丝哦。明明将所有螺丝都转出之后，为什么机壳还是无法拆开呢？这是因为这台主机的手把也会阻挡前后机壳的分离，因此需要把手把给拆下来。这手把是利用卡榫卡住的，需要使用工具下压卡榫，再拿掉手把。分离前后机壳时需要非常小心，前后机壳是有电线相连的，万一用力过猛将电线扯断会很麻烦哦。这种老机器通常都是由 CD 模组将 CD 内容读取进来之后呢，转换成声音讯号，将声音讯号传送到喇叭的扩大电路上，因此我们可以往这个方向下手，把音讯线路找出来。像这台主机来讲， CD 模组包含最上层的读写及转盘，连接着 CD 模组的线路，再使用连接线与排线连接到其他功能的电路板上面。很幸运的是，这一个 CD 模组的音源线是独立的，所以我们只要把这一条音源线从模组上拔掉，直接接上 3.5mm 的接头 AUX 接头就制作完成啦，不需要将整个内部电路拆出来哦。
那有些 CD 模组是采用排线当作音源传输的媒介，像这类机型就要把内部电路完全拆解出来研究线路的走向，会比较麻烦一点哦。那要怎样才能辨别 CD 模组是用哪一种线路来传输音讯的呢？如果以习惯性来说，声音传输会使用三星二隔离的线路，两星隔离出来的线路为左声道及右声道，另一星没特别做隔离的为接地，那这台的线路刚好就是使用这类的线材。将音讯线从 CD 模组上拔起来，很明显这条也是三星二隔离的线路，只是说它的接地使用热缩管把它包起来了。再来我们来看一下 AUX 的线路要怎么跑到机壳的外面。刚好看到主机后方天线收纳座有一个开口，用螺丝起子测试了一下，确定有延伸到机子里面。我们把线从这个洞塞进去，拨线，准备热缩管，将线芯缠到对应的线上面，并将热缩管使用火烤让它缩小。这里为了加快制作的过程，才使用简易的方式固定。正规的方式是将旧的电线皮去掉，接上新的电线之后，再使用焊接的方式加固，最后套上热缩管。线头连接部分处理好之后，就要来固定电线，不因拉扯而松脱。这边先以束带固定后，在机壳内打个结，减少因拉扯而造成的故障几率。将机子组装回去，把线焊接到二环三节 3.5mm 接头，把音箱组装回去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测试了。把制作好的 AUX 接头插到蓝牙接收器上，再与手机连接。开机之后切换到 CD 模式，thank you.
这次的改造非常的成功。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